我们底壳打开以后，然后我们先把这个扎带给它剪掉。然后再看一下是哪边彩灯不亮，如果是刹车那边就把刹车这边这一个，如果是那个刹车另一边的话就换这边，然后我们如果说是刹车这边那我们就开始的换，先把这个胶给它弄掉。然后前面车头部位这个胶也给它弄掉。然后弄掉以后，先从车头这一头把那个彩灯头，然后用一个那个螺丝刀给它推出去，送出去。弄出去以后，然后把那个彩灯然后给它拉出来以后，然后这边这个接头给它拔掉，然后这样一个彩灯就拆除完成。拆完以后，我们现在开始换上新的彩灯。彩灯不带线的一头，先从车头那个车身的后部那个孔给它穿进去然后这边那个线头给它接上，然后开机检查一下。然后确认我们的彩灯是一个正常状态，然后再给它装上去。装的时候彩灯翻过去之后呢，然后车身翻转过来车身翻转过来以后呢，然后我们在那个彩灯那个槽里面滴上我们那个502速干胶，滴入适量就好，不要太多。然后把彩灯不带线的一端从车架前端这里先塞进去，然后用手给它按压到槽里面。
一次按下去，然后给它按平。那这样呢，我们彩灯就给它更换完成。更换完成之后，我们在那个彩灯两端的那个出线口，我们再给它打上那个结构胶，用来密封。打好胶以后，我们再用扎带把线扎上。然后再盖上底壳。然后底壳这一圈螺丝全部打完之后，然后就再打上脚撑。那这样就我们一个更换彩灯的全过程就完成了。